零一的部分，好，就前面我们做过，那只是说我把这个范例哈延伸出一个什么了，就是多几个功能，就是第一个了哈，加上所谓的那个住宅窃盗这个资料的下载，好，这边有个范本 ，OK 哈，范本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它其实长得跟那个前面的那一个。这个大乐透的资料有点像，差别就在哪里？你们可以看一下，就在这里。其实 WIS 这边一样，后面的话一样什么呢？会针对这个 Active Sheet 的目前使用当中的工作表 ，OK 哈，工作表物件。然后呢，后面有一个物件叫 Query Table 啦 ，Query Table 就是查询那个他要的哈，比如说网页里面的那个 Table 就是表格啦 ，OK。然后 Add 就增加一个什么 Connection， 它一个连线。那连线的部分哦，其实哦，特别注意哦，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记得哈，那个它的程式里面哦，如果你现在是要抓的是一个什么了，一个档案，像我们是抓的是 CSV 的话，有没有 CSV 档的话，那这个参数哦，它叫 TEXT， 可是哦，各位有没有记得之前的那个大乐透哦，这个地方叫什么？好，你们可以其实看一下，前面的那个范例啊，在这里，前面的范例叫什么？叫 URL 有没有？URL 实际上就网址啦，就是网址叫什么？那如果说你要抓的是什么？你要抓的是一个这个 CSV 的档案的话，那一样哈，分号后面就放那个你 CSV 放在网络上面的什么位置？这个位置的话呢，其实就是可以查得到了。我前面跟各位讲过，就是呢，你可以从那个开放资料里面呢。他会提供给你那个这个档案的相关位置，那你把那个位置的网址有没有贴到这边就 OK 了，好、哦，那其他还有什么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好、哦，其实你们两个可以比对一下 ，destination 一样，这个 destination 就是说，你要把这个资料呢，放在这个工作表的哪一个储存格，所以 A1 啊，因为理论上因为只有一个档案，那我们只要放 A1 就可以，可是什么时候会需要往下？一样嘛。如果说，他提供的开放资料不止一个，可能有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可能100个啦。那当然你一样哈、哦，可以用类似之前那个什么乐透，这个大乐透的方法，一直往下追踪哈、哦。那其他还有哪一些地方需要注意的？其他还有这个啦，就是这什么 test file 的，pattern form 这个参数的话呢？如果是950的话，表示说呢，它用的编码方式是微软的。微软的话就是什么，像跟各位讲，记事本里面会显示是 ANSI。如果是 ANSI 的话呢，那就是950的这个数字。那有一种习惯，另外一种就是 UTF-8， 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印象？如果那个资料是 UTF-8 的话，那记得哦，你就不能用950。如果用950，它出现的资料会乱码。那你必须把它改成什么？改成底下这个65001，把这个数字改65001就 OK 了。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哈。那其他还有像什么呢？这个地方还有什么啊？这个是 comma 的话就是逗点隔开啊。所以如果假设你是别的方法隔开，可能这个参数要稍微改一下啊。然后这个就直接下载资料啊。最后的话呢，因为我们还需要增加两个栏位，一个栏位叫什么区，一个栏位叫路街道。所以顺便在 E 栏跟 F 栏 insert 有没有 ？Columns 就是栏，然后点 insert 就是插入，一栏叫做区，一栏叫做路街道。OK， 好，我们来试一下，给各位看一下。所以哦，这个地方就一个爬虫了。那这个爬虫的好处就是说哈，将来呢，你只要输入什么开放资料，这个还记得吧？开放资料。就会有非常多的那个 CSV 可以用。那之前我们是，抓什么了？抓那个窃盗吧。那当然哈，我是希望你们可以针对你自己有兴趣的啦，我这边是跟治安有关系的，所以你这边可以输入窃盗，有没有？然后它就会列出，不只是台北市的哈，这边台北市的第一名好像就这个，然后底下的话这边有应该住宅在这里，然后刚刚提到的那个什么了？它的资料下载有没有网址啊？它这边有个检视资料有没有？你可以把它点进去，那这边的话就会出现了就是它的下载网址了。所以你直接把这边 Ctrl C 或者按右键复制有没有？
然后贴到哪里呢？直接贴到我刚刚讲的这个地方就可以了。哎，贴到刚刚的那个，这个，我是写的啊，在这里有没有？就贴在那个 TXT 的分号后面，就是这一串了哈、哦。你就是把这一串有没有，把它贴上去，那就会下载你要的位置了。第二个的话哈、哦，可能要改的地方，第二个就要注意一下了哈、哦。它的那个 pattern form 是不是所谓的 ANSI 啊、哦，或者它有个另外的别名叫 Big 5啦。如果你看到 Big 5的话，其实就是950。哦 ，OK， 所以你会发现它名称很多啦，反正就 Big 5或 ANSI， 哦，或950啦 ，OK， 哦，那如果它是 UTF-8 的话，那你记得啊、哦，用另外就是65001哦，否则的话会是乱码。哎，不过我印象中哈、哦，好像几天前看到这个编码格式哈、哦，它好像是写成 UTF-8， 结果我用 UTF-8 来抓反而乱码，后来我发现哦，原来它是有错误，哎，但还蛮快的。那公务员哈，很快就把它修正了 ，OK 哈，所以应该都有人在维护的哈，而且它是什么时候维护的 ？OK 哦，它12月3号又维护过，那这边会显示出来，好，好，那所以哦，大概会这些状况，那、啊、我们来试一下哦，所以哦，如果你想要抓别的资料来练习的话啦，当然你可以再去找一下了，那有关那个CSV 的相关资料哦。其实相当的多了哈，你可以看到这边就一堆 CSV 的36,937个，所以呢，你光要练习就一大。当然你想说不够，应该够了啦。如果还不够，你可以用 JSON 了哈。不过 JSON 的话，变你那个下载的方式要另外再找方法了。OK， 好，然后 XML 等等的有这么多啊，请各位自己再稍微找一下哈。好，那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最后的结果了啊。比如说这边呢，我就做了这个。那这个程式的话呢，一样啊，我就设个中断点哈，让它慢慢跑啊。这个第一个先停在这里，第二个停在这里，第三个停这里啊，第四个这边就设中啊，执行一下。当然等同是我按下这里啊，第一个是把这边都清掉。OK， 好、啊，这边把它sales 就是这个等于是按下这个叫 sales 哈、啊，点 clear 就是把里面的东西清掉哦、啊，所以把它全部清空。OK， 好、啊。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下载。那下载的话，就是把网络上面那个 CSV 档下载到它的 A1， OK， 下载。哦，啊，下载的话呢，哈、哦，它会判断说是不是编码方式是不是啊950。是的话呢，哎，就直接把它按照那个950的编码方式下载下来。当然呢，哈、哦，如果你假设哦，我们如果用的编码方式不对的话哦，哦，我这边哈、哦，假设比如说我之前是用65001的话。哦、比如说我再跑一次、哦、你会发现哦，它下载的东西、哦、就会是，它也会下载，只是说呢，它下来的东西、哦、应该会变成乱码，有没有变成这样子？这个也蛮常遇到的啦，因为同学常问说，老师为什么我的东西变成乱七八糟的？那很有可能就是你在编码方式可能要再检查一下了、哦、不过理论上哦，应该。不就是 950， 不就65001，反正你就改一下就好了。OK 哈、哦，理论上应该好像还没有遇到说呢，改完之后不 OK 的。哦，比如说这个不 OK， 那没关系，你可以950对哈、哦，然后你可以把这个程式重跑，拉上来有没有？让它重跑，哦，重新清除，重新下载。哎，它要下载了。那我们其实之前哈、哦，要延伸到那个 VBA 的部分的话，其实还有做几件事，就是。在那个 E 栏跟 F 栏啊，什么插入两个栏位，第一个栏位叫什么呢？叫做，所以我先在这边用 columns 就是栏物件啊。那在哪两栏呢 ？E 栏到 F 栏，哎、啊，意思是两个栏的哈。insert 就是插入两栏啊，所以我执行一下，你发现 E 跟 F 就空出来了。也就是说呢，将来你要插入空白栏哈、啊，你可以用这样，哎嘛，下面两栏就出来。那以此类推的以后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哈，其实还蛮好记的吧 ？insert 有没有？那以后的话，如果你要插入列也是一样了也是用 insert。那同样的，如果你要删除就 delete 嘛 ，OK。那另外的话，要给栏位名称怎么给？一样嘛，这边不是 E1， 这边不是 E2 啊，不，跟着 F1 了哈，所以我们就 range E1 等于这个区，把它丢到这边来，然后呢，路接到把它丢到这边来。哦，所以我把它执行给各位看哦，你会发现其实程式就这样了，有没有把这个字丢到这里来，然后把路接到丢到这里，这样不就 OK 了？
那再来就是可以延伸我们前面的那个嘛，比如说VBA 部分有没有？这个就是之前的啦。我其实只是说哈，我把之前我们的那个作业有没有增加了一个住宅窃盗下载的按钮而已。OK 哈，啊，另外还有一点要注意一下，我刚刚讲过按钮的部分，你先确认一下，按右键哦，储存格式，那个摘要资讯哦，一定要改这个哦，不然你看我刚刚按钮没有乱跑哦，主要原因是因为我有改。但如果你没改的话，你可能乱跑，你想，哎，奇怪，为什么一下载，它那个按钮就跑奇怪的位置了，有没有？那如果是这样哈，记得哦，你要确认一件事，就是你大小位置有没有随储存格改变哈。那当然你要一次改四个，可不可以？可以啊，啊，怎么改？你可以，先按右键了哈，然后点旁边一下，再按 Ctrl 键，两个、三个、四个。有没有？你可以这样子按右键，再把它这个储存格式哦一起改啊，你不需要一个一个慢慢改哦。再一次哦，按右键，有没有？然后点旁边一下，再按 Ctrl 键，再用左键去点。哎，这样子哦 ，OK， 按右键储存格式啊，这个记得一定要改，不改的话将来那个按钮会乱跑。好 ，OK， 所以哦，待会请各位试试看哦，把这个下载的部分哦，把它。这个增加一个按钮 ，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那这个是属于哈比较简易的爬虫，反正至少哎，我们有符合了爬虫需要的。OK， 那也就是说了哈，开放资料上面有3万多种，3万多个 CSV 可以下载，所以哦，再来剩下就是说，我希望哈看到就是说你们可以针对那个上面的资料找一些你比较有兴趣的。哦，当然，一般，可能是跟什么跟治安有关，或者跟交通有关。我之前一直强调，哎，会是哪个地方路段哦，最容易发生车祸。后来查了发现哦，真的大路，尤其是十字路口最容易发生车，而且十字路口几乎都会很容易，啊，所以哦，最好是在十字路口的时候还是要特别小心一点哦。那另外的话呢，当然还可以针对什么，像现在好像是。所以下个礼拜要投票，18号投票，所以当然你也可以怎么针对，像现在不是公投议题嘛，有四个同意不同意，那当然呢，这个你也可以针对政府的开放资料，你也可以找找看，或者是网络上的相关资料，你也可以去分析一下，到底哪一方讲的是比较正确的，我们是用比较理性的去分析哈，也可以说或许可以找到一些答案吧，哦，那我当然是希望你们期末的专题哦，就是说。第一个哈，有爬虫，第二个的话有画图，哦，那画图当然可以画简单图，也可以画复杂的图，那第三个最后就是你要写成一个，至少让人家比较知道你到底要做什么的一个报告吧，哦 ，OK， 那尽量就是说了，我是建议哦，因为我发现哦，这边好像有文学院的，也有理学院的，我好像文学院比较会讲故事，讲的会比较好像会引人入胜吧。前面会告诉我说，哦，他为什么会做这个题目，然后慢慢的话去推敲，然后最后呢，有发现什么结果，找到什么样的答案，他会把它叙述出来，跟他原来想的一不一样。可是我发现哦，好像理学院的同学好像这点好像就是稍微没有那么好像说故事能力稍微差一点点吧，我不知道哈，就是感觉好像就是罗列，就是把资料，老师就这样子，哦，我已经做完了。那我有时候会很诧异，你前面怎么没有一些铺陈，后面怎么没有一些结论，我感觉好像你少了什么东西，有没有？这当然我不知道，可能是不是一些训练关系，至少啦，我是觉得有些东西还是要稍微叙述一下，让人家刚开始前面有个好奇心，有没有？对，比如说什么像现在公投啦，说真的到底正方反方在讲谁比较有道理，有的时候反而还是自己要找一些答案，你再去看你会比较看得出来，否则的话你会觉得，好像两边都讲得很有道理耶 ，OK， 所以有的时候还是要试着去从那个网络上面资料再稍微自己去分析一下 ，OK， 那第一个部分就是用简易的爬虫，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是把资料放在。第一个单元里面的那个可以这个地方一样是回到第一个单元。第一个单元在哪里呢？
那个台北市住宅窃盗点位资讯的那个第13页，好，比较下面的地方。那我有把那个城市放在第13页的地方，哈。那或许啊，你们也可以试试看，你不一定用那个住宅窃盗点位，你也可以试着找一个别的吧。OK， 好 ，OK， 试试看哦。